我也可以讲一下，就是国会改革啊，民进党跟行政院的话，你怎么看？我觉得行政院当然有办法，他有他们的救济的一个方法嘛。那国民党跟民众党在这件事情上已经达到了一个共识，所以说呢，他们提出复议，那我们势必会在这个礼拜二提出程序委员会，把它排入我们的这样的议案。可能这个下个礼拜五或在下一个礼拜二，我们就选个时间来做进场的表决，表达我们对复议案里面我们这个国民党跟民众党的一个想法。那针对那个昨天韩院长有出席这个党诈的这个委员会，结果被柯建铭委员批说违法，然后又作秀，委员怎么看？韩院长是立法委员，立法委员本来就可以在各委员会当中，不管是你要审法案或是提出质询，这是天经地义的职权。我不知道柯建铭为什么说这叫违法，这叫作秀。他认为现在所有我们所提出的任何的法案，他都认为说是违宪。不要忘记了，当初说宪法是灾难的是民进党，现在我们所提出任何事情，他只有两个字，叫做违宪。那我只请问嘛，过去没有做的，不代表就不能够做。还是强调，韩院长是立法委员其中的一个，所以他可以到八大委员会当中做出他想要做的任何的事情，这完全没有任何违法的事件。那这个花东三法，党内现在有共识吗？花东三法，我个人认为啊，就是他必须要谨慎的评估。那身为智库的执行长，其实我们在非常早的时候就送出了这份的报告，然后就是从不管是从财政层面、从环评、从人文，还有从财务各方面的一个规划，我们有请专家学者做出一个评估报告。那我想对于这件事情来说，我们应该审慎来处理，应该是透过委员会，特别是等新任的交通部长上来之后，汇集各方的一个意见。那三法是不是要拆开来处理，还是要用如何方法？我觉得这需要有更大的一个讨论的空间。那针对这个经济部长，他在昨天的时候说不应该再用政府预算去补贴台电的亏损，然后应该要反映成本。我觉得台电也非常的可怜了，因为台电目前为止有非常多的枷锁。台电是这么大的，如果说你认为它是一个公司的一个角度来说的话，公司角度的话就应该以营运为基础点。但是目前为止，为了要应付民进党所提出的这个能源的政策，为了要这个非核家园这样的一个神主牌，它必须承受非常多一些它不是属于它在它自己可以运作的一个范围。所以说呢，要台电去负责，那就先让台电去除掉所谓的政治的枷锁，这样还给台电一个是比较是公平的发展的空间。他今天讲话又趋于保守，是不是？我个人觉得经济部长啊，还有我们这个国发会的主委啊，他们都是从业界来，他们应该很知道产业发展的一个需求。那核电如果没有办法进来，我们现在非常流行的 AI， 还有包括我们现在所提出的任何的部分里面，很显然有高耗能这个缺水缺电的问题。那当欧洲各国都已经把核电当作是一个未来发展的趋势的话，那这些产业来的这些所谓的我们的主管啊，也都在没有上任之前都提出来的，这会是一个趋势。那很显然是受到上面的一个关照，不能破坏他们自己的神主牌。所以在神主牌的这意识形态之下面，我觉得这个经济部长会退缩，应该也就是受到大家的一个关切。但是这样对我们台湾整个经济的发展是好事吗？我觉得民进党应该要深思。最近民调哦，那个陈其迈哦跻身五星市长，你怎么看？哦，拍拍手，非常的好，只要为高雄好的，我们都给他鼓励跟拍手。对手阵营的呢，系上任主委黄文义哦，他喊出就是他在任内的时候召募集到50,000名的这个民进党党员，主委怎么看？很好啊，我觉得我们国民党有国民党的节奏，民进党民进党的节奏，欢迎他，我们国民党当然也会继续的加油。那在高雄这边要争取我们会打进。哦，我们当然希望 NVIDIA， 大家全世界都非常希望哦。那它目前有9大县市，那高雄的这个部分里面，我想我们有非常好的一个条件哦。那我想陈市长也会是努力的争取，所以说我们就把我们自己的条件，然后也希望 NVIDIA 能够看在这整个产业的发展 S 的这个半导体的这个连接，还有包括我们的人才的培养当中，能够把高雄当作是最好的一个选择，我们都会乐观启程。最有感的胶原蛋白生态，即日起快点购全台独家贩售，养颜美容，增强行动力，打造有感每一天。小包装好携带，成分天然零添加，无西药，不含重金属，安心食用。两款包装给你满满胶原蛋白，桃红包装助养颜美容，蓝色包装增强行动力。心动了吗？现在就上快点购，一起健康下单吧。